你再这般，我可真没耐性了。唐公子喜欢的，我毁了他如何？姑娘如此烈性。 你可知唐某，好的就是你这口？无妨，毁了，毁了平田幸助。姐姐，可姑娘别胡闹、啊，把枪放下。姐姐，放下。 放下电话。一、二、三，这三十两，金哥送你了。都说美人迷眼。 险些忘了今日正事了，他却自己送上了。带天傅快走，莫要拖累我。金大哥，走。金大哥小心、啊，走吧。 哎，哎，哎,哎，楼主，愣着干嘛呢？打他！来，你们一起上！ 这扬州第一快刀，那人家确实不负虚名。哪儿那么多废话、啊？要不咱速战速决？啊，你们一起上。 没事吧，丫头？没事儿。我一人够了，用不着你。少废话！姑娘也来了，那这下热闹了。哼！用毒对我无效、哎。哎哎哎，这姑娘可烈性呢，你千万给我留活口，别弄死。 至于这醉鬼吧。哦呃